这是一个真实故事，在克罗地亚的小镇，老人在家门口捡到一只白鹳鸟，它浑身是血，断裂的翅膀应该是猎枪所为。老人把白鹳救下，并给它取名为玛琳娜，将它当成自己的女儿宠爱。野性十足的玛琳娜也变得不再有攻击性。因为无法捕食，老人就天天去给它抓鱼，还在屋顶给它筑巢。因为冬天太冷，老人就在屋内给它筑巢。时光荏苒，就这样，老人和玛琳娜度过了10个寒冬。直到有一天，一只雄性白鹳出现在屋顶，看着玛琳娜开心的样子，老人知道她恋爱了，于是修了一个更大的巢作为婚房，并给女婿取名为阿克。阿克知道玛琳娜不能飞翔，于是每天都会去给玛琳娜抓鱼，2只白鹳形影不离。老人很欣慰，但好景不长，阿克在一次外出后再也没有回来。从此，屋顶上只剩下玛琳娜孤独的背影，但她依然每天爬到最高的地方等待阿克。老人知道迁徙是鸟类的本能，而白鹳会在来年寻找新的伴侣繁衍后代。失去伴侣的玛琳娜开始绝食，为了不让她饿死，老人不得不强制给玛琳娜喂食。在老人的精心呵护下，玛琳娜逐渐好转，但再也没有了当初的活跃。就这样，4个月的寒冬过去，当所有的寒气散去后，一道黑影划过阴冷的天空，是阿克回来了。有鸟类专家告诉老人，在去年，阿克是克罗地亚最后一只迁徙的白鹳，而今年他是第1只归来的白鹳。这背后是长达32000公里的往返，仅仅为了4个月的短暂相聚。为了尽量拉长这个时间，阿克要违背自己的本能，在所有鹳鸟中最后一个离开，来年再第1个归来。就这样，2只鹳鸟的爱情故事持续了10年。2017年的春天，本该归来的阿克再也没有出现。老人查询了克罗地亚到南非的迁徙路线，中途会经过黎巴嫩，在那里每年都会有无数迁徙的鸟类死于猎人之手。看着眼前的狩猎图片，老人焦急万分。阿克可能已经被猎杀，但不管阿克遇到了怎样的事故，老人决定给黎巴嫩总统写信，希望他能整治盗猎活动。他用阿克的羽毛做成一支笔，并写下了2只鹳鸟的爱情故事。很快，故事得到了全球网友的关注，引起了巨大的轰动，终于也得到了总统的关注。总统捧着信和羽毛拍下照片，并承诺一定会重视此事。顿时，黎巴嫩的媒体沸腾了，全世界的头条都被2只鹳鸟占据。小镇的居民为玛琳娜架设了24小时直播摄像头，并在市中心的大屏幕上播放，以此呼吁大家关注鸟类保护工作。候鸟迁徙的日子接近尾声，当所有人都在为阿克的不幸祈福时，一个熟悉的身影飞进屏幕，满身伤痕的阿克如约而至，现场爆发出雷鸣般的掌声，所有人热泪盈眶。广场上的女孩们当场就答应了男生的求婚。归来的阿克满身血渍，没有人知道他经历了什么。这就是白鹳鸟的爱情故事。今天我们要讲的电影也是关于鸟类的迁徙故事，无关爱情，却一样能让你热泪盈眶。男主科斯迪安是一个气象学家，在一次飞行考察中，飞机旁飞过一群白鹅雁。他突然意识到，这些白鹅雁每年在挪威和法国之间迁移往返，它们永远只会走同一条路，也就是几百年前老白鹅雁传承下来的路线。可在这几百年里，气候变化，人类城市的快速发展，这条线路早已不适合迁徙，食物短缺，气候恶劣，摩天大楼高高耸立，导致白鹅雁濒临灭绝。因此，科斯迪安做了一个大胆的决定，他要帮雁鸟开辟新的线路。如果在雁群迁徙过程中开上飞机混进雁群，在空中把领头雁的方向掰向另一边，雁群会改变飞行路线吗？科斯迪安试了很多方法，始终无法让雁群改变航向。鸭子会在破壳的一瞬间，会下意识地认为第一眼看到的生物就是自己的妈妈。大雁当然也不例外。根据这个原理，科斯迪安找来了20颗白鹅雁蛋，人工孵化。等它们长大了，自己当白鹅雁妈妈，亲自带它们迁徙。想让人工饲养的野生动物横跨法国。得知这个消息后，当地相关部门直接将科斯蒂安轰出了办公室。既然得不到审核文件，那就自己伪造。孵化地点就选择在法国边境的一块湿地，整理好孵化需要的设备，伪造好各部门的批准文件。计划开始，下一步就是静静等待白鹅雁破壳而出。科斯迪安的儿子叫托马，是个标准的技术宅，游戏电脑样样精通。因为父母在托马很小的时候就离婚了，每年和父亲的生活时间不足1个月，导致托马和父亲的关系生疏。不久后，白鹅雁破壳而出，托马和父亲穿上特制鸟人装，开始训练小白鹅雁，用割草机让他们熟悉飞机发动机的声音，用小喇叭模仿大白鹅雁的叫声，又模仿猎人开枪，培养小雁们遇到猎人的危机意识。几个月后，终于迎来了白鹅雁迁徙的日子。他们来到事先选好的迁徙起飞点，经过几次尝试，现实还是给了科斯蒂安当头一棒。这些雁鸟根本不愿意跟着飞机飞行，还没等找出问题，警察来了，他们要没收雁鸟，理由是博物馆根本没有批准过这次实验。科斯蒂安承认了自己伪造文件，为了不把事情闹大，他只能终止计划。Come on!
男孩驾驶着飞机飞向远方，另一边，父亲被警察抓走，警察要控告他伪造文件。J'en ai rien à foutre, tu comprends? J'en ai rien à foutre de tes trucs à la con là. J'ai mon fils qui veut faire ta gueule, lâche-moi la fête. Tu vas foutre la gueule. 男孩的母亲也来了，他责怪父亲不该教儿子开飞机，一家人陷入绝望。很快油箱空了，当务之急得找个地方加油。他降落到一个偏远的小镇，遇到一个路过的女孩，双方语言不通，两人用蹩脚的法语交流。女孩很快懂了托马的意思，好心的渔民给他加满了汽油，准备了干粮。What's your name? Nils Augustin. I go now. Thank you very much. Tak. 男孩驾驶飞机的视频上了热门，父母在手机上也终于看到了儿子安全的消息。松一口气的同时，警方也锁定了男孩的位置。老爸老妈迅速出发找儿子。另一边，托马刚规划好线路，警察到了。千钧一发之际，托马再次起飞。飞行不可能一帆风顺，但黑暗的终点总会有光芒。有时没有热心的渔民，托马只能去破船里偷油。没有睡的地方，就睡湖边，风吹日晒，跌跌撞撞。终于，托马和家人同时抵达休息点。走吧，Ma chérie, 走吧。等托马醒来时，已经在医院了。母亲告诉他：“你已经睡了20多个小时。好消息是，明天就可以出院。”托马问燕鸟在哪，父亲说要停止这个计划。为了雁群不被政府部门带走，他还要帮他们剪掉翅膀，关到笼子里。时间来到第2天，托马出院，而这次一向反对计划的母亲主动偷来飞机钥匙，支持托马继续起航。很快，托马的事迹在网络上传得比他飞得还要快，收获了一大批粉丝。途经地点，人们早早做好准备，他们在稻田里拼出托马加油的弹词。一路风景美不胜收。20天，20只濒危物种白额雁从北极地区出发，横跨整个法国，再往南回到圣罗芒湿地，连之前反对科斯蒂安的博物馆馆长，如今坐个出租车都能看到他们的新闻。一直想阻止托马的政府部门也拿他没辙。在全国人民的支持下，政府终于选择了妥协。事后，电视主持人在节目中问博物馆馆长：“你认为这是成功的实验吗？”馆长回答：“这并不是实验。从科学角度讲，这并不能代表大雁就能记住这条路，从此按照这个路线迁徙。把人类当作父母的鸟，怎么可能重回北极筑巢？我承认这是一次美丽的冒险，但这并不是严谨的科学实验。”3个月后，一家人来到湿地等待奇迹发生。等了很久，大雁始终没有出现。但科斯蒂安知道，总有一天他会成功，因为相信奇迹的人本身就是奇迹。电影根据真实故事改编，被感动的不是演技，不是拍摄，是那份执着于保护鸟类的使命与16岁男孩惊人的勇气。